亲爱的听众读者们，我是珊兰。你今天有没有和慧心一样练习发呆呢？发呆也是一种必要的休息，不妨让自己放空，休息一下，再好好加油吧。好喽，请找个最舒服的姿势，躺着、趴着、坐着、倒立都可以哦。我们一起来听接下来的故事。在白毛的劝阻之下，石英、花生、慧心、小杰一行动物还是决定要出任务。但是没有动物知道人族之师的下落。正当大家一筹莫展时，石英开口说：我也不知道藏在哪里，不过刚刚在山黄麻树下时，我爸爸有跟我说一首诗哦。虽然我不懂他的意思，不过我可以念给你们听。石英清了清喉咙，说：森林东边，长蛇蜿蜒，水泥河道流往红门，人族幼兽占据树洞，银月之下，渡鱼游泳。慧心和小杰同时皱起眉头。慧心说：听不懂。小杰说：人族幼兽是什么玩意儿？听起来很不妙。花生睁大眼看着他们。在场真的没有动物听得懂吗？小杰说：对啊，没听懂。我们竹节虫啊最正直了，绝对不说谎的。说谎的竹节虫哦，腰会断成两半呢。雪鹰问：难道花生你听得懂吗？这是地图啊。地图？动物们大吃一惊。石英看着花生问：太好了，花生你果然看得懂。那么带路这项任务交给你，可以吗？花生看向石英乌溜溜的眼睛，一股热血上涌。他高声说：没问题，石英老大。那如果我们从这里出发的话，我们要先往东边。等一下，我先在脑袋里确认一下路线，你们先休息一下哦。小杰在旁边的树枝上打了一个大呵欠。本小姐是夜行性昆虫，现在大白天的，已经是我的美容觉时间啦。等一下你们看，谁要负责带我走？我先去睡了。说完，他的前腿马上合拢，后腿撑开，完成了完美的伪装树枝法。接着就一动也不动了。石英察觉到花生还需要一些时间思考，他便说：这样好了，刚刚开会大家想必都累了，我们先回家休息吧。明天清早我们在这里集合，再一起出发。慧心点点头。好，我也回去跟小青，我老婆说出任务的事。听完石英的提议后，花生松了好大一口气。这时他发现小杰在听完石英的话后，依然一动也不动，没有任何反应，便大声地问：大小姐，你有听到石英老大说话吗？嘘，有啦，拜托不要再跟我说话了，
不然如果你引来天敌，我跟你说啊，你明天就看不到我了。小杰摇了摇前腿，又不动了。花生翻了一个好大的白眼，耸耸肩。除了小杰留在原地，动物们都纷纷回家。疲倦的动物们都没有注意到，树丛间有一个黑影一闪而过。炎炎夏日，森林因为急躁的蝉鸣而显得更加闷热。石英钻回自己用五爪攻击法挖的地洞，他躺回软垫上，闭上眼，回想这一天发生的种种。虽然任务小组的成员们感觉都很不错，花生很聪明，彗星很负责，小杰很正直，不过为什么他还是觉得怪怪的呢？隐隐约约有一股担忧的感觉压在石英的胃里。如果是爸爸，他会怎么带领这支队伍呢？人族之师到底又在哪里呢？想了一阵子，石英睡不着了。失眠的他爬了起来，在洞里练习卷心饼干法。石英一边卷一边想，如果任务失败，大家一定会很失望吧，尤其是爸爸。他深深吸了一口气，绝对不能失败。隔天，彗星最早到集合地点，接着其他动物们也纷纷抵达。石英最后一个到，他喘着气说：“大家早安。”彗星回：“早。”花生神采奕奕地说：“老大早安。”小杰伸展了一下身体：“早安啊，本小姐还是好困啊。”石英紧张地看着大家，接着深吸一口气：“我想跟大家说一件事。”三双眼睛都望向他。石英说出他昨天边卷边想了很久很久才想出来的稿子。接下来的日子，我们是伙伴，要朝夕相处，要彼此帮助，要找到人族之师。最后，我们要平安地回到悠悠森林。他伸出手爪，看着伙伴们，来，鸡爪爪！彗星举起一只鹰爪，花生伸出他的左拳，小杰的腿太细小，便伸出两只前腿。四只动物的手脚相碰，在这一瞬间，大家的心中似乎有什么也被触动了。石英看着伙伴们，顿时对这个团队充满了无比的信心。他转向花生，问：“那请花生带路。”花生积极地说：“没问题，石英老大，交给我吧。”大家期待地看着他。他继续说：“首先，森林东边长蛇蜿蜒，这个长蛇指的是人族蜿蜒的登山步道。我之前和朋友柿子去过的，就是那个打到你头的那个朋友，嘿嘿。”花生不好意思地看了石英一眼。一向温和的彗星
也突然插话：“我猜也是那个把我的午餐攀木蜥蜴吓跑的那位朋友吧？”哎，原来柿子惹过这么多动物啊！花生吐了吐舌头，说：“总之，我们要先向东走。”大家一路向东走，走啊走。当太阳升到头顶时，他们来到了登山步道。石英低声呼叫：“长蛇蜿蜒！”细细长长的步道，像一条看不见头尾的红色锦蛇。小杰停在花生的肩膀上，问：“哦，原来这就是步道啊！那接下来呢？”花生说：“我们要先走上蜿蜒的登山步道，然后下一句是水泥河道流往红门，所以我们接下来要找像是水泥河道的这种东西，应该是一种就是长长的灰灰的东西。”石英说：“但是步道太危险了，我们不能冒着被人族发现的风险。况且长蛇有分头尾，步道有分两边，现在也不确定该往左还是往右走才对。”动物们陷入苦思。突然，彗星眼睛一亮：“我好像知道什么是水泥河道了，交给我吧。”他翅膀一拍，下一秒就在天际翱翔。小杰忍不住惊叹：“哇，老鹰就是不一样耶，可以飞这么快，好羡慕哦。”花生看了看小杰，心想：奇怪，这只竹节虫明明就有淡红色的翅膀，真搞不清楚它到底在羡慕什么。身为一只猕猴啊，我连飞都不会耶。真的说要羡慕彗星的话，应该也是我和石英老大羡慕吧。花生忍不住开口：“你不是也有翅膀吗？你也可以飞啊，又没有动物要阻止你。”飞行很消耗能量，本小姐的翅膀只在紧急时使用。花生偷偷翻了一个白眼，心想：借口。亲爱的听众读者们，我们下集待续。